疾管署监测发现讲，今年到11月底，梅毒的确诊病例增加9000多例，这患者多数是15岁至24岁少年仔。为着加强防止性传染病，明年24岁以下是会当开始做免费的梅毒快筛。就是这个梅毒快筛试剂，只需要半点钟，就会当知影敢有去感染着梅毒。疾管署宣布讲，对明年开始，针对24岁以下少年族群也是学生，提供免钱的梅毒快筛。全台湾拢总有79间病院提供服务。因为疾管署监测发现讲，梅毒的疫情是出现警报，今年加起来到11月底，梅毒的确诊新增加9072例。尤其15到24岁少年族群，最近5年病例数同年增加，亲像今年1月到11月，已经有1722例。把潜在的个案能够找出来，找出来之后好好的治疗，治疗之后就可以阻断传播。其实筛检、治疗，这个都是阻断传播的方式。疾管署表示讲，梅毒是第3类的法定传染病，主要是透过性行为血的传染，也是母仔囝垂直感染。梅毒在感染了后会分3期，第1期的症头是包括私密处会出现袂疼的溃疡，第2期是脚盘和手盘会出现皮疹，甚至拖到规身躯。少数无治疗的病人会入来到第3期，梅毒症会侵犯心脏和脑神经等所在，有可能造成痴迷、半睡等等，危害到性命。疾管署提示讲，就算是无症头的梅毒，若是长期拢无治疗，可能影响生育，造成未生。性病它容易造成我们内在的性器官的组织的粘连，所以它确实有带来不孕的可能。但在这之前的话，因为一直发炎没有治好，所以可能会有慢性腹痛的情况。最近因为跨年 party 和聚会活动真多，社交活动真接，有可能增加性传染病的风险。疾管署提醒讲，性病会当预防，嘛会当治疗。预防性病上重要的措施，就是性行为爱专程治杀去，只要有无安全的性行为，都有可能来感染性传染病。建议爱定期体检，量早看医生诊断治疗，才会当保护家己嘛，保护伴侣。记者综合报道。